我一定会给你如出狼河，就算今生是天涯过客，我依然会把那个你放在心窝。风轻轻吹过，雨轻轻飘落，时光将幸福悄悄剥夺。承诺还在说，心却如刀割，分开这些年怀念太多。爱曾经来过，痛那么执着，归根结底是难以舍得。这样的结果再没有如果，明明我们都不曾犯错。我仍然会为你赴汤蹈火，就算今生是天涯过客，请记得我是最爱你的那个。只要你还需要我，我一定会给你如初暖阁，就算再不能回头一折，我依然会把那个你放在心窝。咱们一起把大佩佩还有小刚的关注点一点来。谢谢，你还需要我？谢谢。榜四的大佩佩，谢谢大家。我叫大佩佩，我在榜四的位置啊，应该在榜五的位置。谢谢大家，如果喜欢我听我唱歌的朋友，点点我的关注，谢谢你们。小刚在榜九。大家好，我叫小刚，我在榜九的位置。喜欢小刚听，喜欢小刚唱歌的家人们，榜九小刚点点关注，谢谢你们。OK， 来继续去想歌吧，你们俩。因为这首歌又看到。有时候还是会伤心，有时候莫名的惦记，爱的你在哪里？你的城市什么天气？多少次痛得不得已，想念没征得你同意，就这样太含蓄，沉默呼吸，听不见声音。我听见城市的夜在哭泣，慌乱心潮，若即若离。谁关掉诀别写点的歌曲，却逃不开你的背影。我看了曾经错过的电影，右边座椅轻轻抬起，也扔掉有你信息的手机，却逃不开永远在续。又卡了。谢谢。一首《唐爱》送给大家，来，我们一起来唱一首《天下有情人》吧，好不好？嗯，因为今天七夕节，咱们就不分开唱了。来，已经九点钟了吗，家人们？几点了？刚好一万人啊！刚好一万人，朱莉。是的，刚好一万人，朱莉来，我们一起送一波人，不是吧？一人送一张啊，送一张，送一张，什么声音呢？来，一人送一张人气票。我不能再伤感了，我感觉伤感，我这个人就我都没下去了，我真的是。来，人气票一起，朱莉下送上一张人气票。什么？冲两万人，朱莉好不好？最后几分钟，能不能冲两万人，朱莉？能送一张，送一张，头顶上黄色爱心，来送一张人气票。All of the photos and the stories, quickly buckled underway.The bureaucratic indignation, and it's what to contain.
飞哥，这衣服穿起来很胖，那是你觉得胖，一点都不胖是不是？这还胖，我都瘦成这样了还胖，你们真的是喜欢骨头吧，喜欢骷髅。来，接下来我们来三个人一起唱一首天下有情人终成眷属。你们俩拿花干嘛？七夕快乐，师傅。七夕快乐，老板。你俩送给我的。对，是的，今天花是收了不少啊。来，谢谢谢谢。哎呀，大红玫瑰，来我们放一下啊。来，哎，我弯不下去，太紧了，这衣服加紧。我们来三个人把这首怎么唱啊？天下有情人怎么唱啊？我没有跟两个女生唱过。来，一首《天下有情人》送大家。覆盖的时候，那已经盛放的玫瑰，还是踏破红尘望穿秋水，只因为爱过的人不说后悔。爱是只一次一次的轮回，不管在东南和西北。爱是一段一段一丝一丝的是非，叫有情人再不能够说再会。爱怎么做怎么错，怎么看怎么难，怎么叫人生死相随。爱是一朵六月天飘下来的雪花，还没切过已经枯萎。爱是一滴擦不干烧不完的眼泪，还没凝固已经成灰。等到心思吐尽，它才出现那一回。等到红尘残碎，它才让人双宿双飞。啊种滋味，爱是迷迷糊糊天地初盖的时候，那一季盛放的玫瑰。爱是踏破红尘望穿秋水，只因为爱过的人不说后悔。爱是一生一世一次一次的轮回，不管在东南和西北。爱是一段一段一丝一丝的是非，叫有情人才不能够说再会。爱是迷迷糊糊天地初盖的时候，那一季盛放的玫瑰。爱是踏破红尘望穿秋水，只因为爱过的人不说后悔。爱是一生一世一次一次的轮回，不管在东南和西北。爱是一段一段一丝一丝的是非，叫有情人再不能够说再会。哇，谢谢啊，好听啊，好好听啊，我天啊，是不是好听啊？这首歌真的可以，我们三个再来一首啊，好不好？来，可以。来，有人问中间这个帅哥是谁？来，帅哥在榜几？大家好，我叫小刚，我在。好，你唱前面啊，好不好 ？OK。来，那就你站这。好，你站这，小刚站这，你站这。来，准备好，曲中人来送大家。是不是太抒情了？以为自己够洒脱，却逃不开这命运的曲折。有时觉得很脆弱，忽然发现没人可以诉说。人气票送一送。论漂泊，却注定没了奢求的资格。多少深夜独自难过，反复重播着这首歌。初闻不知曲中意，再听已是曲中人。谁
是谁非爱与恨，满身的伤痕，昔日浪漫的回忆，如今早已变陌生。只愿老天太弄人，坎坷的红尘。心早已不愿漂泊，却注定没能奢求的此刻，多少深夜独自难过，反复重播着这首歌。初闻不知曲中意，再听已是曲中人。谁是谁非爱与恨，满身的伤痕，昔日浪漫的回忆，如今早已变陌生。只愿老天太弄人，坎坷的红尘。初闻不知曲中意，再听已是曲中人。是谁非爱与恨，满身的伤痕，昔日浪漫的回忆，如今早已变陌生。只愿老天太弄人，坎坷的红尘。只愿老天太弄人，坎坷的红尘。谢谢，感谢感谢感谢，好听吗？叫一下人气票。好的，我们人气票还没送的呢，最后一点时间一起送送人气票。来，在这个时候能打一张的咱们打一张，能打满600张咱们一起打满600张人气票了，兄弟姐妹们。我想问一下，这个蓝色配红色真的好看吗？老师怎么这么喜欢用蓝色？太花。常常责怪自己当初不应该，常常后悔，常常后悔没有把你留下来。为什么？为什么明明相爱，到最后还是要分开？是否我们总是徘徊在心门之外？谁知道又和你相遇在人海？如此安排，总叫人无奈。这些年过得不好不坏，只是好像少了一个人存在。而我渐渐明白，你仍然是我不变的关怀。人生要算算多少爱可以重来，有多少人值得等待。当懂得真心以后回来，却不知那份爱会不会还在。有多少爱可以重来，有多少人值得等待。当爱情已经桑田沧海，是否还有勇气去爱？没法用了是吧？这个来，人气票继续，没有打满的朋友们一起打满一下，来一起冲刺20000人，祝你人气票。谢谢。我不想听你唱了，不想听你唱了。在人海，你唱，你这太不熟了，这首歌。这是我想，他再不熟你也应该会唱啊。对呀、啊，咋就这样了他啊？不知道啊，你徒弟啊。
我徒弟的怎么回事？来吧，来，小刚来，没事，小刚真的。但是每个人都说小刚唱得好听啊，来，我们一起右上角十万加人气打开，找到小刚还有大佩佩，一起点点关注啊！谢谢，我在榜十二加嘛，我叫小刚，都在我前面，我觉得都好，嗯。什么无语啊？他第一怎么办？我开心呢。那如果他第一名，我希望加第二名，我也希望大家们过去跟他打一波，腾腾加油，好不好？对，一起。因为我不抢，你知道吗，家人们？我不抢第一的。你们怎么老把这个东西架到我的头上呢？我没有要打第一名，我一直说是助力人数，助力人数是不是？你们带这种节奏真的就没意思了，我觉得。而且带这个节奏肯定不是咱们彩虹糖的家人啊，好不好？带这个节奏没意思了啊。嗯，多多鼓励腾腾，好不好？我们去，嗯，来，接下来时间，慢慢没啥凝聚力就没啥凝聚力嘛。其实真正的，我们这是，其实好多。都不打人气票的，真的，说句实话，咱们还纠结这个东西干嘛呢？嗯，是不是？对于我来说，你们也知道什么最重要，就是人气最重要，人气最重要。嗯，那我们这样子吧，来一首。又卡了，我今天我不想播了，真的。你这个卡一天十秒钟给我卡一次，十秒钟卡一次。感谢小杨哥送来的嘉年华，谢谢。谢谢小杨哥啊，这小杨哥。小杨哥。这今天是怎么了？这十秒钟就卡一次，十秒钟卡一次啊！电脑可能觉得他是个单身狗，所以他生气了。估计是啊，没人陪。对，接下来找点存在感。是的，这个电脑要找存在感了，我天哪啊！谢谢谢谢谢谢，都是一家人，真的，我真的说句实话，我真的不是天天播的，我以后我可能播的更少。难道你们不希望我旗下的主播他们好起来吗？你们不想要他们凝聚力强吗？如果要是我，你看又卡了，真的是。就是你说他单身狗，你把他事实说出来，他就直接五秒钟给你卡了。你不相信？把肥肥换了，你让王导来扣一下电脑，他绝对就不卡了。那应该是，要不肥肥你换王导来吧。我虚伪，我虚伪，关你屁事，我虚伪啊。这是谁啊？哔哩哔哩，感谢感谢，欢迎大家来七夕节来到我们的情歌专场的现场啊！来，又有很多人来到我们的现场了啊！陆陆续续有好多人了，欢迎大家，欢迎大家来到糖衣大舞台。然后我可能就是不会，我说实话，我并不是因为我并不会以后可能越来越播的太越来越少了啊，所以我希望咱们旗下的每个人都好啊，好不好？旗下的每个人都好。嗯，以后只带货挺好的呀，我就带货怎么了？我想干嘛干嘛也你管吗？真的是，你还能管得着我吗？啊！我相信我们2113所有哥哥姐姐们跟我们旗下主播都是一样，我们就希望老板开开心心的，随心所欲的做自己，是不是啊？来，我们唱一首歌。对，我这个人就是很随性，我就不喜欢就被固化成那种啊，但是我自己会被人气给固化。唱一首一生只爱。你一次，对，一生只爱你是的抒情版本啊，好不好？好，来，准备好，今天这个情人节啊，尽力了，那尽力我怎么办呢？我们尽力也打不过小鬼啊，怎么办？没事，下回那个请个法师把他抓了。你在说什么？请个法师捉他，请个法师抓他。法师现在还没回来吗？没事，下次你到室内的时候，你再给他打过。我跟你说，在大舞台是真的别搞的，就像我在户外一样。哎呀，真的是好难。你就开开心心的，随心所欲。你看，老板，你看你自己梦想的舞台是不是？你自己有了自己的舞台，你梦想实现了，你就是不要去在乎那些有的没的，你就开开心心的，好好的做自己。不行啊，有些人带着乱七八糟节奏，我必须要说，你知道吧？我不管的话，那我不行，那我太没责任感了。来，准备好，一生只爱你一次 ，DJ 版不是 DJ 版，抒情版，来，准备好送给大家。爱的痴情药，见你那一秒，想你想到睡不着，想把你依靠，心中有把火在烧，烧到天破晓，是你的微笑让我想甩甩不掉，祈祷天荒和地老，天涯和海角，就算窗外风雨飘，拥你住进好，
向全世界去宣告，心只为你跳，我要陪你在人间幸福到老。一生我只爱你一次，一次爱你一生，你是往后余生的路程。我不要天地为我作证，我只要你感动，我要做你四季的春风。一生我只爱你一次，一次爱你一生，你是锁住爱情的牢笼。我的心无时无刻沸腾，爱你有始无终，和你相拥这片红尘中。现场的朋友挥动你们的双手，谢谢。我知道了，接下来我不唱这首歌，我们唱一些经典的情歌啊，可以。像片片枫叶情你会唱吗？不会不会。对，来，我会。好，我们再次点点小刚还有我们大派派的关注好不好？谢谢大家好，我叫小刚，我在榜十一的位置，喜欢小刚唱歌的家人们来给小刚点点关注，谢谢大家。我经典的歌，我是不是你最疼爱的人。嗯，这个师傅一个人唱就好。嗯，不行，我们现在不能一个人唱了，一个人唱，一个人唱啊，一个人唱一首，那就我们俩三个这样，一人唱一首歌，好不好？好的。就想一人唱一首半首歌吧，好不好？一首歌太长了，那我就来单独来这给大家唱一首，来一首。永不失联的爱吗？最远的你是我最近的爱，好不好？来，最远的你是我最近的爱，送给大家。今天这个声卡真的又是有点为难了，唱歌啊，来，准备好。夜雨沉默，心事向谁说，不肯回头，所有的爱都错过。别笑我软弱，我始终不能猜透，为何人生淡薄。风雨之后无所谓拥有，萍水相逢，你却给我那么多。你挡住寒冬，温暖只保留给我。风霜寂寞掉落在你的怀中，任风轻在游走，人生不渡回首，你的爱从在不远地方等着我。岁月如流在穿梭，喜怒哀乐我深锁，只因有你在天涯尽头等着我。谢谢，谢谢我们远道而来的所有家人们，还有现场一直陪伴，现场陪伴我，还有直播间一直陪伴我的家人们，谢谢大家。嗯，还想唱，再来一段。